身为厦门第一座与商圈、住宅和生活结合的都会型生态绿地，莲花公园不仅是繁华城市中的一片清幽天堂，同时也是民众闲暇时放松身心、活络筋骨的好去处。公园内部运用了天然的原始洼地环境，以宁静的湖水为核心，并环绕了许多以大王椰子、伊拉克蜜枣等棕榈科为主的植物，展现出悠闲自在的亚热带度假风情，并透过多次的绿地改造及美化，结合生态技术更新植被，使园区更加舒适宜人，成为当地大受欢迎、亲和力十足的城市公园，也是不可错过的休闲胜地。